在这一边，他要他的 positive integer，所以他要的是 positive integer 而已，正整数解啊。OK，好，所以在这一边，他把它这样乘进去，所以它 3x 加4大过等于 4x 减8，然后我把这个搬过来，这个搬过去，所以它会变成4加8大过等于 4x 减 3x，12大过等于 x，所以我的 x 小过等于12。x 小过等于12的时候，你就心里想，我这边有12，那小过等于有包括12，所以我的 x 等于，然后它到这一边的时候呢，e 这边都有，然后零的时候它就不是 positive integer 了，所以我的 x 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，它有12个答案是符合条件的。然后在这边我把这个搬过来，这个搬过去，34减4大过等于 3x。然后我就有30大过等于 3x，30除 3，OK，我在这一边我就有30除3大过等于 x，所以我的10大过等于 x，我换了一下会变成 x 小过等于10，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这个是10，它小过等于10，所以我的这一边它还有 e，然后还有0这样的东西，negative 那些它都符合条件的，只是我在这一边它要的是 positive integer，所以 x 等于1 2 3。点点点点，然后到10，这个就是我的答案了。